还上炎？一直都找不着你，我以为你出事儿了呢，我还在担心呢。你怎么了？是不是因为 buff 的事情难过啊？其实我昨天看了一些你们之前比赛的公开视频，还有论坛上的内容。如果我是你的话，我也会难过的。buff 之前大部分的时候都没有赢过你，如果你没有退役，他们肯定拿不了全国冠军。你是想到过去了吧？怎么了？没事吧？你在哭吗？不难受了，不难受了。小白打得那么好，他一定能帮你赢得比赛的，别难过了。你还准备装多久？我早就装不下去了。讨厌！你们两个为什么就不告诉我一声，就在这听，想看我笑话是不是？他才不准备告诉你呢，等着看好戏呢。你说我对你太不公平了。对不起，我纯粹好奇，安上也可以啊。赶紧去洗个澡，一身酒味儿。我就不在这洗了，我回去收拾啊。下午6点准时开会。你们聊啊，有小鱼。找我有事儿？没事。生气了？消消气啊！别碰我！不要生气！你烦死了！这些都是你们两个喝的？帮我收拾一下，免得阿姨来收拾。还让我帮你收拾，自己喝自己收拾，我才不帮你呢！这么厉害？烦死了，赶紧收拾吧。算了，反正我也没什么事儿，帮你一起收拾吧。谁让我这么善良呢？你们俩这喝了多少呀？哎，米少飞心情不好吗？没。那你们为什么一起喝酒啊？小孩子家打听什么商业机密？跟我说说呗。你很快就知道了。你现在跟我说，我就更快知道了。你好奇心这么重？别卖关子了，你去哪儿啊？拖地。我帮你啊。不用。哦。谁跟你说的 buff？ 丫丫，他是不是又把我们过去那些事儿说得特别惨？没有，就是有一点心酸。胎教。哦。那一只，我这样不白拖了吗？那我只能抱着这根杆了，你拖吧。来，你过来。过来。干嘛？坐在这儿，别动，啊。你看我干嘛呀？觉得你帅啊。跟家我的男生都很帅，我帮你一起整理吧。我刚刚拖了地就被你踩出脚印来了。行，没有脚印啊，你看。你下去吧啊！楼下吃的喝的玩的都有，你就别待在这里了。而且地现在是湿的，一会儿你摔倒了怎么办？跟我讲赔你吗？不需要你赔。这是我的，站住！我买的。那你们先聊，我们就不打你们了。你们这么闲是吗？带我过来，陪他玩。怎么会是我呢？陪大嫂玩的不应该是你吗？虽然我闲着也没事，但这活我可帮不了你。去吧，大嫂。既然你们闲着没事儿，不如吃完午饭我们一起来个大扫除吧。九七啊，你也很闲哈。我很忙的，老大，你看这，一会儿把训练室的键盘给我擦一遍吧。别，欢个子这么高，俱乐部的玻璃就轮给你来擦了。老大，别这样，老大。哎，大嫂。
小 demo 这次可惨了。很好笑吗？下去玩吧。哦。哎，这个是不是算是接受米少飞了？这帮孩子们简单，只要有能说服他们的地方就行。我还没问你呢，今天不请自来，有何贵干？我找小鱿鱼玩啊，好久没看见小鱿鱼了，对吗，小鱿鱼？哎呀，是不是又胖了，小鱿鱼？哎呀，小鱿鱼想我了吧？你们是不是马上要开始半决赛啦？下周3，我们在上海 SP 的广州，2队2个城市同时开战。哦。想看？想要票？你有票吗？这么抢手，当然没有啊。啊，没票了。可是，你跟我一起去，要什么票啊？那亚亚呢？如果亚亚也想进去呢？让他找米少飞去啊。哦。那我们现在，我是不是你的了？是什么？女朋友？那不然呢？哪有像你这样的呀？那么容易，想分手就分手，想和好就和好。那要不然还要一个正式的仪式吗？童年。想接吻吗？哪有你这样的呀？我不。这段时间让你受委屈了，对不起。不要亲了，亲小鱿鱼。我亲他，你不吃醋啊？吃醋啊！小鱿鱼亲他。拜拜。哎，大导走了啊！再见，大导，拜拜啊！辛苦啦，我走了，拜拜。走了，拜拜。拜拜。哎，走了啊！拜。米少飞，加油啊！你放心吧，我会一直支持你的，不要怕。放心，我绝对不会拖韩商业后腿。我先送他回去，一会儿来找你。拜拜。拜拜。年年，这什么歌这么好听？是新歌吗？这首歌是我跟他都喜欢的。
呀理解了爱情的真谛。老大，说，啊？哦，秀气。话也说，为什么每次都点我呀？就小嫂子秀了个恩爱，我们大家乐呵乐呵。今夜我们一起失恋吧。小鱿鱼是我的，我的。小鱿鱼恋爱了，这个汉子，他上辈子一定是拯救了银河系。帮我注册。老大，你终于想通了。为了嫂子，上次是网易云音乐，这次是微博，可以，马上搞定。居然开微博，不会吧？雅雅，陈川，快，给你把课文东西。谁呀？韩商言注册微博了。哇塞！看。老大说他要开微博。CTF 曾经第1代本座级人物 ，KK 全球老大现身了。欢迎跪田老大，我们最重要的精神领袖，终于开微博了！欢迎归来。游戏，港神归来。大魔头 ，CTF 圈的远古传说回来了。10年了，10年，当初开拓山河那个人，终于愿意公开回归了。超级热血有没有？必须捧场有没有？多少人的启蒙人，多少人年轻时候的偶像。哇塞，这简直是圈里的狂欢呀！我还以为他这辈子都不会注册这种东西呢。哎，你说他开微博要干什么呀？是为了宣传俱乐部呢，还是招兵买马？我不知道呀。你男朋友开微博你都不知道啊？我真的不知道。那你快看，咱们把手快！对。KK 俱乐部官网，真是用来宣传的，但这太不敬业了，起码得说点什么吧。但是粉丝涨得也太快了吧！我的天呀！他有这么多粉丝！哇，老大可以啊，才注册一会儿，粉丝破10万了。我的妈耶！我攒了3年才6万。王者归来，这点粉丝都算少的，知道吗？你再过2天看，你肯定就蹭涨的，不知道去哪儿了。我的粉丝，哎，我怎么留言有人给我留了3万多啊？你不就是发了首新歌吗？是啊，我平时留言都1000多，今天怎么突然3万了？你看看他们都说什么？天哪，发生了什么？我家大大被黑了吗？原来是他关注我了，而且我是他唯一关注的人。是啊。我看，他给我留言了。那到底你是牛奶，我是面包，还是我是牛奶，你是面包？我要不要给他回掉？当然要回来，快，我回来啊！可以啊，小鱿鱼，你这波恩爱秀的连我都记住了。不管，以后早餐只准备牛奶面包。啥了？不行，我要拿我的手机。干嘛着急跟他去情话绵绵了？我就不告诉你们，我走了，不许跟过来，不许动听啊！是大嫂吗？
告。广告？哎，九七，你知道你为什么没女朋友了吗？学着点儿，一招制敌，别送什么都抢。你怎么老扎我心啊？我要是大嫂，感动的都哭出来了。哎，兄弟们，过来。你等我一下。干嘛？哎，好了，那个礼物留给你。我们俩呢，看着人来人往的人太多，你也不方便。啊，正好我俩去买点东西。对。去吧。我帮你把门带上啊。好了，可以说了。你注册微博了？明知故问有意思吗？没事，我就挂了啊。他们还得训练，明天要打比赛了。那你先挂。还是你先挂吧。不嘛，我想让你先挂，这样你挂前就能听见我的声音了。好，拜拜。哎，那个。好了，再聊5分钟了。好吧，那就再聊5分钟。5秒钟没了。这么快吗？10秒没了。等一下，我想说，你为了我专门注册了个微博，而且唯一关注人是我，我很开心。20秒。我还想说，要不然我帮你做点什么，帮你弄一个人脸识别系统吧，你就不用房卡，可以随时进出门了。还有，半分钟到了。这么快吗？说句认真的，我想你了。原来在这个世界上，被一个人关注着是这种感觉。什么感觉？你懂的。我懂的。这感觉真好。挂了吧。现在就挂电话吗？那好吧，那还是你先挂吧。那我挂了。拜拜。拜拜。不要关，是我，童年。全天下最棒的韩商元，你要担心的事情一定很多，但是我可以耽误你一下时间吗？我发现了一个藏头诗。可以来帮我看看吗？什么时候来的？哎，
你们这儿的 WiFi 信号实在太差了，我连了半天才连上。你老这么跟我电脑也不是回事儿啊，王年同学。我可是个有职业操守的人，不会随便窥探别人隐私的，放心吧。看了也没事儿，都是资料，你又不爱看。真的？那不然呢？那万一呢？万一有什么也不藏在这台电脑上。你藏什么了？你藏在哪台电脑上了？我藏了，记不太清楚。什么女生照片、表白礼物，杂七杂八的。逗你玩的，快上去吧。我就知道，我以为你真藏什么了呢，没藏什么吧？啊？哇，哇哦，哇！哎，我发现了，你玩飞镖的技术跟你玩电脑的技术相比，实在是……怎么了？实在是差远了。射飞镖不能用蛮力，要用技巧的，手腕要灵活，眼神要对准。看我的啊！嘿。看来所有射击类的游戏貌似都不太适合你。偶尔失误一次嘛，还有机会啊。这次肯定没问题。还有一次机会呢，绝对中！哇，你看，是不是很厉害？真的中啊！为什么要喝热水啊？你不热吗？胃不太舒服。胃怎么了？你生病了吗？紧张了吧？经历过一场大赛，他比那些运动员还紧张，但却没有人知道。你干嘛又盯着我看？我有个东西给你看，跟我来。我本来想找一个值得纪念的日子，把这个惊喜给你，但是鉴于 KK 大获全胜，我今天就给你看一下吧。让我猜猜是什么肯定猜不到。 ？KK 的主页网站。你怎么知道的？很难吗？小儿科，而且还上传了我的视频。这你也知道？好喽。一点都没有意思。本来还想给你个惊喜呢。其实呢，我很高兴。谢谢你。 站起着走，做什么？你要不去会议室等我吧，一会儿来找你。好。是你昨晚发短信告诉我，叫我早点过来找你哦。当然不是我。 知道就不用这么早回来了嘛，对不对？大家才刚唱完歌，要继续吃早餐呢。我应该没有耽误到什么吧？滚！你们玩啊，滚！
关门吗？哎，你慢慢来哈，我在下面慢慢吃早饭啊。你早上如果有工作的话，你就去忙吧，我没关系的。急什么？我给他发工资了。你可真是个不地道的老板。我怎么就不地道了？说说看。胃不是刚刚还疼吗？你玩会儿吧，我去谈正事儿了。回来继续。继续什么？是啊，好好好，让你自己玩好不好？玩去吧。你应该知道，现在稍微有点规模的俱乐部都不光只有一个战队。我们还要为别的比赛做准备，不是吗？对。那我们其实去找好的，然后排名靠前的队员，其实是一件很合常理的事情。我明白。行，那你有 buff 的消息，随时给我打电话。好，就这样，拜拜。No budget. This one. 哦，韩少言。哎，韩少言。喂，在忙吗？还好我们在开会呢。你那边钱能到位吗？个人感情上没问题，从战队的角度也来看的话也没问题。但问题是，老大，你的预算已经超支了。对呀，这是最大的问题啊。老大，我们还有别的比赛项目，不至中国去。你太偏心了。上一回你回来就用了一张黑桃纸 S， 把所有的预算都已经花光了。你说我怎么办？行，我自己想办法。不是，你自己怎么解决？你有钱吗？你有预算吗？不管有没有预算，我自己解决。大哥，你别把自己弄得太紧了，好不好？知道了，挂了。你没钱了？偷听我电话？不算偷听吧，你自己按免提的。你还差多少钱啊？我这里还有一些，都是我平时攒的，不多，不知道够不够。这是什么呀？这么硌？送给我的。不显老气吗？不啊，我觉得戴上去挺好看的。可以啊，还没开始工作就开始挣钱了。我不是唱歌吗？都是一些小钱啦。不用了，谢谢你。说，韩少言啊，我越想越不对。怎么了？你这个小子又要把所有的家里的财产都投入进去啊？能不能留一点退路给自己啊？能不能留一点钱，你结婚要用啊？别弄得像以前那么穷，连裤子都没得穿，哪一个女孩子愿意跟你在一起啊？如果我没钱了，你还愿意跟我吗？愿意。啊！哎呦我的妈呀！你现在跟你老婆在一起啊？尴尬的要死，我挂了。I don't know. He was with his wife. 他跟他老婆在一起。 This man. Unbelievable. Sorry. 韩生源，我养你。我是说，如果你以后真的没钱了，我养你，我以后应该还能赚挺多钱的。知道了，送你回家。真的，我们这一行其实能赚挺多钱。知道你以后是个小富婆，可以了吧？但是……好了，我知道了。我一个大男人让你养着，像什么话？给我点面子，
上去拿包，送你回家。哦，好。小雨，你干嘛呢？我没偷听好。不是，我才跟你说，我查到 buff 的消息，他是明天上午的火车，所以你明天早上快一点去，还有机会在酒店遇到他。好，你把他的酒店地址发到我手机上。快去，走了。拜拜。那我先走了。嗯。我看到你的眉头又皱起来了，你知道吗？我经常会看到你眉头皱起来，每当你眉头一皱，我的心里也是很难过。你以后可不可以不要把那么多的事情都放在你的心里啊？好啊，那我就把我心里最担心的事放下好了。不过，那你最担心的事情是什么呢？你觉得呢？没事了，再多的事情，一件一件解决也会轻松一点。更何况，我还有你在身边陪着我，不是吗？走啦。小伙子，又来了。那弟弟塞脸就丑了，丑多了不伤感情的。没丑，根本难的。在这痴情苦守。上回我见到你，我回去就跟我老婆学来的。一痴情大小伙大半夜在小区里守，我老婆还怪我没多鼓励鼓励你呢。原话是怎么说来着？哦，对对对，这样长得帅，就誓死蹲守，没你追不回的姑娘。楠楠，看这样子是蹲守到了，笑得春风满面的。哎呀，这今天要是没开车，真想跟你喝两杯。你不开车，我也要值你大夜班的。行行行，你收你的姑娘，我收我的小区去了。走了，加油啊！
今天是我们在一起4个月。4个月零1天，去年12月23日那一天，我进店里还没12点。我想你啦。想就下来。才喂你吃了，你怎么还这么饿呀？嗯 ？Don't move, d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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n't move. Yes. 乖，我们再玩一次啊 ！Don't move, don't move, don't move. 这么能蹦，不练跳高可惜了。你一直没走啊？反正也没事儿，在你家楼下听听歌也挺好。而且你们这环境不错，闹中取静的，绿化也挺好的。哎，拍什么呢？不好意思啊，感觉你们好甜蜜啊。我还有10分钟就要走了，要不上车坐会儿？你怎么脸红了？没有啊，我没有脸红。早上气温低，把衣服盖上，别着凉了。你是不是一晚上都没睡觉啊？差不多。那你困吗？不会，平常训练和赛前营救战情的时候，经常会熬夜通宵。你有没有时间补觉？当我看见你笑容的时候啊，我就精神百倍。你饿不饿？要不然我去弄点吃的给你。不要浪费我们短暂在一起的时光。4个月了，想要什么礼物？什么都不想要。现在想。还没想好。我想永远不分手。永远？怎么了？你的意思是想结婚？啊？现在结婚是不是太早了一点？你很着急吗？我不着急啊，我的意思是……你爸妈那边有一点麻烦，因为我们在一起的时间还太短了，你又还没有毕业，你可能不太清楚。你妈对我有一些意见，我还没有想好该怎么解决。如果现在去跟她提结婚的话，我怕她会拿着菜刀来找我。我妈对你有偏见，你怎么知道的？我猜的。我以为你不知道呢。结婚这事儿暂缓，
别的条件我都可以满足。你可能有点误会，我并不是说现在想多些。啊！怎么了？你爸出来了。我爸，他每天早上都遛狗，不能被他发现，被他发现我妈死定了。轻点，别碰着了。这样啊，我去引开你爸，然后咱们声东击西。你听到没什么动静的时候，就跟你溜回去。哦。那你先把头挪开。哦。走，Summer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走。啊，对，是我。哎，没错，对，不要露出什么把柄。小韩，童叔叔。稍等。好，那今天先这样啊。哎呦，童叔叔，你这么一大早到这儿来干嘛呀？我就是刚好经过这里，过来看看。刚好经过，过来看看啊。你给叔叔说句老实话，你现在这个心里是不是还是忘不了年年啊？叔叔，您别误会，我真的就是开车经过，突然想起之前送年年回来，触景生情。哎，叔叔您要相信我对年年的感情真的比你们想的要认真。其实你们俩相处的时间并不长，啊，时间再过一阵儿，你一定能把他忘掉。不过在这个年头，像你这样重情重义的孩子，还真不多。爸，你快走吧。叔叔说的真心话。我知道，叔叔。我跟你说啊，其实上一次我跟你爷爷去老家的时候，我就看出来了，你是真心喜欢我闺女。你要知道，这一个巴掌啊，他拍不响，你知道吗？啊。你们分手的时候，我家年年哭得够呛，好歹这个事儿算是过去了。但是你要理解一个做父亲的心情。怎么了？没事，叔叔您说。没办法呀，站在做父母的立场上，你说我是什么心情啊？他伤心，那我怎么办？我是心疼他呀，我是他爸爸呀，是不是啊？多理解孩子啊，没事的，没事的，都会过去啊，好吧？都会过去。怎么了？你这手啊？手怎么老哆嗦？没事，叔叔，打电脑打的。伤身体呀，特别伤眼睛。以后要改，听见没有？长那么帅。哎呀，我跟你说呀，我希望叔叔这番话你能够往心里去。我心里舒服太多了，谢谢叔叔太太。那就行，那就好。看这电话又响了，真的是。接电话，接电话。好，那我先走了，叔。啊，我先走了。好的。好，我这就过来。行。心里有不舒服，随时给叔叔打电话。好，好，叔叔再见啊。年年啊，你这一大早的是要出去吗？没有啊，我刚起来，好困啊。早安，妈。你不出去，你换上球鞋干嘛呀？啊？嗨，我也想陪我爸去遛狗啊，陪我爸去遛Summer。哎呀，你爸他早出去了，是吗？这么不巧吗？哎呀，太遗憾了，那没法陪我爸遛Summer了。你今天怎么回事啊？平时你是不睡到中午你不起来的，今儿怎么了啊？我想明白了，从今天开始，我要早睡早起，奋发图强，闻鸡起舞，做个好人，耶！你给我少来吧。我怎么觉得你今儿怪怪的呀？啊？有吗？哪儿怪？发型怪吗？还行吧。不过啊，你有这奋发向上的精神，还是值得表扬的啊！谢谢妈。行了，那我去忙去了啊！去吧。哦，对了，
一会儿呢，你把你爸养那花你给浇一下，听见没有？啊，花儿还叫花儿啊？那你以为呢？没问题，包在我身上，放心吧。吓死了！哟，你今儿怎么那么好心替我浇花啊？他怎么睡这儿啊？一大早上起来说要陪你去遛狗啊。幸亏没去。怎么啦？小韩来了。他怎么来了？啊？来，过来。我跟你说，哎，你说小韩跟年年他们俩到底是怎么分手的呀？我跟你说，这事儿不能问年年。上回她哭得那么伤心，你不是没看见？反正不管怎么样，都是她的错，知道吗？啊，知道。不过刚才我在外头碰到小韩的时候，我跟他聊了几句。我觉得这个孩子呢，比我想象中要成熟。而且我问他，我说你这么一大早，你为什么到我们家门口干嘛来了？他说他正好路过，进来随便看看。这不是明摆着吗？他心里放不下年年。我跟你说，你碰见他的事绝对不能告诉年年，知道吗？我知道。不过这事儿吧，老爸，要不然你去探探口风。上回在乡下的时候，我老觉得他们俩之间没有闹那么僵，说不定俩人还有可能。说不定什么呀？你是觉得那个郑辉不好是不是？郑辉那孩子也挺好的，不过那孩子……哎呀，行了，别在这儿磨叽了。我跟那来早饭去，快去！你们觉得那孩子挺无聊的吗？哎，好，我去。说呀。这么能蹦，不练跳高可惜了。你一直没走啊？哎，吃饭就好好吃啊！叫什么呀你？你看这孩子有心事了，我觉得。啥心事？我去问问去。年年，你怎么早饭不吃啊？是哪儿不舒服吗？没有，没有。那你是不是有什么心事啊？没事，Summer，我很坚强，我没关系。是不是又想起过去了？啊，别再问了吧。女儿啊，乖，什么事儿都能过去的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啊，没事。哎，快点。啊，乖。行了，别问了，这一看就失恋了啊！你看你这妈怎么当的？我怎么当的呀？平时女儿有事都跟你说，不跟我讲。哎呀，过段时间就没。